万劫应受安乐。彼时世尊离说其曰：我观地藏为心力，行可三劫说难尽。见闻瞻礼一念间，利益人天无量数。若男若女若良神，不尽应当对恶道，至心归依大殊心，寿命专精度罪众。孝息父母恩爱者，未知分身在何处？兄弟姊妹及诸亲，成长以来皆不识，血属血为大殊心，悲恋瞻礼不瞻下。37日中念其名，菩萨当现无边体，是其灌输所生界，相对恶处心出离。若令不提是初心，即业无定受信记。欲受无上菩提者，乃至出离三界苦。是令计发大悲心，先动瞻礼大殊相。一切诸愿速成就，应无业障令假子。有人发心念经典，欲度君美超彼岸。虽然是愿不属于玄托玄望道会实，虽然有业障结果，有大圣经不能记，供养地藏以向化，以合饮食自顽固，以净水安大事情，一日一夜求福智。发运众生是我心，救略邪淫及妄语。37日来没杀害，至心思念大殊名，即有梦中见无边，隔来便得离君女。应是经教令你闻，千万心中应不忘。伊是大事不思议，令世俗人协处会，贫穷众生及疾病，家庭向衰灌输离。睡梦之中食不安，久假怪为无情随。至心瞻礼地藏上，一切恶事皆消灭，只有梦中尽得安，衣食丰了心贵福。欲入山林即大海，毒恶禽兽即恶人，恶神恶鬼并恶风，一切自然自苦恼。但当瞻礼及供养地藏菩萨大殊相，如是山林大海中，应是诸恶皆消灭。观音至心听我说，地藏无尽不思议，一千万劫说不周，公宣大事如是力。地藏名利临欲闻，乃至见相瞻礼者，用花衣服饮食方，供养必千寿命乐。若令医师回法界，毕竟成佛超成数，是个观音女动机，普告行沙诸国土。足类人天品第13。彼时世尊故金色背，又摩地藏菩萨、摩诃萨等，离足是言：地藏地藏，汝之心力不可思议，汝之慈悲不可思议，汝之智慧不可思议，汝之辩才不可思议。正是十方诸佛赞叹宣说，汝之不思议数。千万劫中不能得尽。地藏地藏，以我今日在忉利天中，有百千万亿不可说不可说一切诸佛菩萨，天龙八部大会之中，在以人天诸众生等，未出三界在黑特中者，富足无路，无令是诸众生对恶处中，一日一夜互放敬乐。我不敢及阿鼻地狱，东经千万亿劫，无有出奇。地藏是南阎菩提众生，自性无定，十恶者多，众法现心，殊无即退。若无恶言，念念正中，依是之过，我分是行，必千亿化多，随其群性力多脱之。地藏我今温困以天人众，
富足有女，未来之世若有天人及贤男子、贤女人，有佛法中正孝贤君，一模一顶，一沙一地，如以道力永护世人，暂修无上，不能退失。福处地中，未来世中若天若人，虽业报应，落在恶处。针对处中血字文首，是诸众生若能念得一佛名、一菩萨名、一句一句大乘经典，是诸众生如以心力方便救拔，有世人所现无边心，为翠地压天灵升天，修成妙乐。你是世尊，理说其વાત。现在未来天人众，我今温群富足路，以大神通方便多，不能对在诸恶处。你是地藏菩萨摩诃萨乌龟合掌别好言，世尊为愿世尊不以为辱。未来世中若有贤男子、贤女人，有佛法中一念恭敬，我亦一千方便度脱世人，有生死中速得解脱。何况文殊贤士念念修行，自然有无上道永不退转。说是有时，会中有位菩萨名虚空中，别好言：世尊，我自知道理，闻有如来赞叹地藏菩萨为神势力，不可思议。未来世中若有贤男子、贤女人，乃及一切天龙文殊经典及地藏名利，亦瞻礼形象，得贵重福利。唯愿世尊为未来现在一切重点，欲离说之。不过虚空中菩萨，谛听谛听，我当为汝分别说之。若未来世有贤男子、贤女人，见地藏形象，及闻此经乃至他乡，香花饮食，衣服珍宝，布施供养，赞叹瞻礼，得28种利益。一只天良护念，二只仙果的经，三只集成上因，四只菩提不退，五只衣食丰足，六只节约不吝，七只离罪下灾，八只无盗贼业，九只灵健清净，十只神贵助持，11只女真男性，12只为王神女，13只端正上好，14只道生天上，15只亦为帝王，16只宿地命通，17只有求解奖，18只灌输烦恼，19只自行消灭，20只业道应度，21只去除尽通，22只夜梦安乐，23只先亡离苦，24只祝福受生，25只诸圣赞叹，26只聪明离君，27只了足民心，28只毕竟成佛。福处虚空中菩萨，若现在未来天良鬼神闻地藏名，礼地藏行，亦闻地藏本愿事行，赞叹接礼，第7种利益。一只速超圣地，二只恶业消灭，三只诸佛护念，四只菩提不退，五只增长本力，六只宿命解通，七只毕竟成佛。你是十方一切如来，不可说不可说诸佛如来，即大菩萨天良八部，闻释迦牟尼佛称扬赞叹地藏菩萨大威神力，不可思议。探味情有，时时桃李天，物无量香花，天
以自应供养释迦牟尼佛及地藏菩萨意，一切众会孤福奖励，合掌离退。地藏菩萨本愿经观下赞：地藏本是高良敬因，良禅淫阿是前生，今世方大圣，福利无穷，不定保连生。南无上珠十方经，南无上珠十方经，南无上珠十方经。地藏赞：地藏菩萨妙难论，化现金融处处分，三多六道闻妙法，四生十类望诸温，明珠照贴天堂路，金色展开地界门，累加千因望接引，九年大盘列诸尊。南无九华山幽冥世界大主大悲地藏王菩萨，南无地藏王菩萨。回向记：愿以此功德，庄严佛净土，上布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。若有见闻者，悉发菩提心，尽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。佛祖普讲：若未来世有男子女人久处从进，求生求死，了不可得，或野蛮恶鬼，乃及家亲，或有险道，或到夜昧，用鬼神游，立决岁清，转复王贼，面中叫苦，参差不落者，此皆是业道轮对，必定轻重，或难下修，或不得路。男女相眼，不辨是殊。但当对诸佛菩萨上前，鼓声转读此经一遍，或出病人可爱之物，或医福宝贝，纵横下跌，对病人前鼓声唱言：我无家境，为是病人。对经上前下注顶物，或供养经上，或做佛菩萨形象，或做塔施，或连油灯，或施上注。如是三百病人，天灵闻知，家令诸色分散，至其真者，乃至一日、二日、三日、四日，至七日以来，但鼓声别，鼓声读经，世人命中之后，属用当罪，只有我无间罪，应得害团。所受生处，上帝宿命，何况善男子、善女人，自事此经，或家人书，或自述为菩萨形象，乃至家人所为所受果报，必获大利。是个普讲，若见有人读上士经，乃至一念赞叹士经，或恭敬者，如是必千方便，劝示叮咛，群心莫退，连得未来现在千万亿不可思议功德。